間咧，咪又係時間邀請我哋一啲嘅樂壇嘅好朋友咧到台上為大家演出啦嘛。都好期待見到佢嘅。係啦，我哋首先有請容祖兒。佢住四千多張牌喎，今日過一步上一步。俾掌聲，祖兒。在这山天黑了星空，印着你的名字。
想做一个听到你心声，其实我想亲亲你，天天也是如此。你是我心中那仙子。Thank you.